春天是新的开始，也是收获的季节。我们看一下地里这一片金灿灿的农作物到底是什么？小伙子，这是种的什么呀？这是我们生活当中常见的豌豆，这个的话可以剥开吃。你看，很饱满。豆子里面能生吃的很少见呀，这个是可以生吃的，不会有毒吧？不会，我吃给你看。啊，现在吃起来也是甜的。也是甜的啊。但是呢，我们这个产量不高，山地太多，导致这个种植面积太受限，对吧？是的，当然这也是一部分的原因，还有另外一部分原因是，销路的问题。确实，在交通运输成本方面又增加了很多，导致有些东西生产出来之后运不出去。对的。那这个豌豆在咱们这里一般是怎么个吃法呢？这个豌豆的话，吃法比较多的，可以跟肉末炒着吃，还可以煮这个稀饭啊，煮汤，哎，这些都可以。你这么一说，我倒想起来一个事情，是不是也可以炒腊肉？我倒吃过这种菜，好像是。是的，还有很多的做法啊，不管是炒、炖啊、煮，都是一道美味。哇，这容易。这片地不只做的这个豌豆，还做了别的豆，我带你去欣赏一下。这个就是蚕豆，对。这样。那这个豆可以生吃吗？可以生吃呀。蚕豆也可以生吃吗？可以。没想到这东西也可以生吃。干的是很脆的，就是脆脆的吃的话，我们就当零食来吃。这是挺稀奇的。那红河州不只有刚才给你介绍的这些农特产，还有很多你没见过的。下一期我继续给你分享。哎，好的。